城棒甲组春季联赛本周移师台北进行复赛，由和库、台电以及其他六支大学球队分组进行对战。不过，在介绍几位表现优异的选手之前，我们先来看看现在的职棒明星们过去打业余赛的模样。你没有看错，99年的秋季联赛，当时在国军队的拉把潘中维就曾经站上投手丘，只不过成绩不大好，还被北体的打者敲出一发红不让。这个人不是别人，正是现在新农牛队的张建民。而接下来接替拉把投球的，竟然是恰恰彭振明。除了这些跑龙套的投手之外，哎，看这个动作是不是很熟悉呢？没错，这位就是阿福杨建福嘛。当时代表富邦公牛出赛的还有高国庆、邓石阳等人，阵容相当完整。只可惜最后还是一分输给由曾兆豪所领军的嘉义大学棒球队。看完了这么多球员青涩的样子，赶快再来关心一下春季联赛的最新战况。首先要介绍的当然是拿下18连胜的和库棒球队，打球气氛好，战绩自然也超旺。老牌的合作金库在前两阶段比赛只吞下一场败仗，除了靠着完整的投手阵容之外，阵中的二垒手王兴权更是球队重要的开路先锋。大家好，我是合作金库王兴权，目前正手的位置是游击手，那担任合作的第一棒。模仿偶像青木宣清的动作，让王兴权在打击区更有威力。过去曾经被职业球队相中，然而他却选择来到和库沉淀自己，加强技术上的不足。而王兴权的努力也终于在今年的春季联赛尝到甜美的果实。攻击欲望比较强，然后上垒之后到底的企图心比较强，球队蛮团结的吧。大家都有企图心啊，就是以赢球为目标啦。冠军要一定要拿冠军的，不然拿那么多胜，你不拿冠军好难看哦。27支安打以及16次的盗垒都排在所有选手当中的第一位。不过，王兴权最大的希望还是要帮助球队拿下这次比赛的冠军。另一支抢进4强队伍则是台湾电力棒球队，除了李居冠、萧伯廷等青棒时期就已经成名的球员之外，阵中担任第4棒的指定打击余宗翰也有明星级的身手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台湾电力余宗翰，毕业于文化大学，他手的位置是3垒手，特色应该是打击爆发力。文化大学毕业之后，余宗翰落脚台电，打击一直有不错表现的他，从去年的协会杯就开始展现强打实力。这一届的春季联赛，4支全垒打表现也占据排行榜第一名。虽然没有加入职棒队，不过余宗翰对于挑战自我还是充满了企图心。这次的中华队就是以业余为主，对，所以就比较认真，比较拼这样。亚洲杯还有港口杯啊。除了强打之外，今年的春季联赛也出现不少优质投手，像是美孚巨人队的廖文扬，三振功力一流，表现突出，受到注意。大家好，我是国家廖文扬，文化大学3年级投手。喜欢跟打者正面对决，让廖文扬登上三振王宝座。今年的好表现也增强了他的自信心。是有。可能是比较敢跟打者去硬碰硬啊，然后教练常说叫我不要跟打者就是硬碰硬啊，尤其是中心打线。一开始也没有想很多，就先抢好球数啊，把脚抢到良好球就全力投，就是想办法解决这个打者，不要让他上。投出不错的成绩，还有台湾体育大学的王英山跟赖伯凯。两个人才就读大二就受到教练团的重用，在这次比赛担任先发工作。青棒时期在3信高中就投出不错成绩的王英山，最快球速148公里，今年调整姿势之后控球更为精准，很有机会出国发展。这次比赛投得很好，就控球方面都有进步啊，高中坏球率比较高，这次比赛动作漂亮，没有改，只是说把动作固定，因为动作会开掉。
而台体另外一位主力投手赖伯凯表现一直都相当稳定，很难想象他是上了大学之后才开始练投的。赖伯凯除了想要加快球速之外，还希望自己的心态能够更加成熟。心态吧，还不够成熟，我觉得一进来的时候还不喜欢投手，因为体能还蛮重的，那时候就还不习惯，因为最近野手也守那么多年了，而且我现在这几年丢一丢也觉得就还好，习惯了吧。下周开始春季联赛即将进入最后阶段，由和库、台电、加大以及美孚巨人四支队伍来争冠，有兴趣的球迷不妨到天母棒球场来走一走，一起支持这群对棒球充满热情的选手。